AT-3 教练机训练的时候传出坠机意外而殉职的雷虎小组飞官装备员，其实在飞机坠毁之前他有两次弹射机会可以逃生，不过他为了要躲开下方稠密的住宅区，特意将飞机飞往人烟稀少的农田上方，最后他重摔地面造成全身骨折不治。而和他擦撞却跳伞逃生的飞官杨志平昨天到灵堂来上香，好伙伴的殉职他掩面痛哭。成功降落的飞官杨志平下午来到装备员的灵堂，向志平合作已经两年的好伙伴说声再见。杨志平难掩悲伤情绪，泪流满面，和装备员的家属抱头痛哭。国防部长严明也来到现场上香致意，他表示装备员在雷虎小组当中都有非常优秀的表现，甚至还接受了国家地理频道的采访，想不到如今痛失英才，一定会找出实际的失事原因，还给家属一个交代。初步来讲，环境跟这个机械因素是可以排除的啊，那我们后续再继续了解一下它的噪音，我们一定会找出这个原因。当时第一时间，其实装备员可以直接弹射逃生，但是却为了避开底下的民宅以及加油站，装备员勉强把飞机开到距离2.5公里的农田上方，导致后来降落伞因为高度不够无法开启。对，他很英勇，他是为国家殉职。我们从飞行的轨迹上来还原，他是在尽力避开人员稠密的城镇。装备员的家属强忍着泪水，希望能够让死者安心地走完人生最后一段路，牺牲小我的精神让装备员成了真正的英雄。记者南部综合报道。